我在。去和平区承德道12号。第一次看您开车呀。请走左侧两车道，250米后，在红绿灯口左转。导航结束。今天我和朋友一起来到天津市和平区的一座100年建筑来参观画展。本次展览以白俄罗斯国宝级画家伊戈尔和他的夫人柳德米拉创作的制作艺术为中心，以他的6只猫为主要角色，用鲜艳的色彩和纯真活泼的笔触风格，描绘出猫星人的视角和生活环境。涂上猫油了，对，应该不是丙烯，就是丙烯。哦，真的是丙烯，对，就是丙烯。这样也是。对，你可以涂上光油，丙烯也可以涂上光油，还真是呢。是吧？那丙烯跟油画本身就是比较那什么嘛。对，还是得用零点5。画真好，那是黄小人走的技师。法式的啊，是哪的？这种艺术出现于19世纪末20世纪初，画家们通过不同于古董学院派风格的视角和形式进行创作，充满童趣的画面和画中散发出来的质朴与纯真，给观者带来了前所未有的感受，为画坛注入了全新的生命，也创造了制作艺术存在与延续的价值。这种艺术也称原始派艺术。原始派受百德森直觉的影响，20世纪初以法国巴黎为中心，形成以法国画家亨利·卢梭为代表的画家群。他们在创作中抛弃了古典艺术的传统表现手法，追求原始艺术自然天成的表现形式，试图通过直接朴实的印象，表达人的纯真无邪和朴素无华的特性。美术史家为了避免名称混淆，根据原始派艺术绘画作品中共同表露出来的天真与质朴，从艺术发生学的角度提出，制作艺术一词用以统辖原始派艺术。以卢梭为代表的制作派艺术绘画，从追求外在的物质世界，移向表现画家的精神世界，创作出一种更加富有内涵的艺术形式。制作艺术的存在和延续，丰富的审美内涵，对众多流派以及现代设计都产生了巨大的影响。我发现画插画人都会有颗童心，你看他画的那些树啊，颜色都不一样啊。哦，这个好玩哎，你看这个，我觉得这张画的很好。还有它里面的，你看这个特别丰富，是吧？然后颜色就是中规中矩中透着不同的那种感觉，每个树叶都不一样。
你看这卷尺画的，我的天呀！看法国工艺局就是老建筑。议事大厅，法国工艺局旧址建于民国18年至20年期间，旧址为一座典型的巴洛克风格的罗马古典复兴主义建筑。高大的欧式窗帘和黑色复古玻璃窗映衬着窗外的梧桐树，让我仿佛感觉真的回到了民国时期。哇，太美了6根高大的石柱和八角形吊灯，使得整个议事大厅格外的稳重而壮观。最后，我们又参观了1楼的毕加索版画印刷作品展。这次的展览举办得非常不错，难得在天津会有这种现代艺术展，期待以后可以看到更多的展览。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感谢你的收看，拜拜。